重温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经典照片，张张都触动人的心扉。山口百惠是日本最具人气也最有观众缘和票房号召力的影视歌三栖大明星，13岁出道，八年的娱乐圈让他红遍东南亚。而百惠和山浦友和组成的黄金拍档被誉为一坛的金童玉女风，备受好评。1980年10月5日21岁的山口和三浦在东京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婚礼，同时宣布退出一坛，当时无数观众为之流泪惋惜。现在重温山口百惠与三浦友和经典照片，张张都触动人的心扉，很多时候已经物是人非。然而山口百惠在我们心中仍然是清纯明艳的少女，她清纯的面容，浅浅的笑容，俏皮可爱的小虎牙，惹人怜爱。百惠在人生最美好的时光遇见了三浦友和，他们从荧屏情侣到现实夫妻，人人艳羡，祝福他们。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图片来源互联网，版权归属作者。